最长休眠时间16个小时，对，击败世界上99%的树懒，日均步数25，荣登微信步数失踪人口榜首。共计点开外卖软件300多次，翻开单词数3次。Reflect 像插秧，最后一个也没完成。别躺着刷手机了，快看看这是不是你的假期总结？假期已经过了一大半，是不是感觉自己本就微弱的意志力已经越来越弱了？不过宝宝不怪你，惰性是人类的天性。当你自身的自律性不足的时候，就不妨来点外挂吧。今天小马学姐就给大家推荐几个亲测好用的自律好帮手 App， 帮你利用好以后每一个假期。首先，咱们就是要从源头切断诱惑。这个自律石头 App 是直接帮你把手机锁死的。注意是把手机锁死，而不是像你一样把自己和手机锁死。可以根据你的自定义设置限制 App， 锁定开始之后还会出现这个很搞笑的劝学锁屏。它比较好的一个点就是你可以选择用步数或者用自律的时间来兑换你打游戏、刷剧这样的休闲时间，不会让你感觉自己命很苦，一直没有盼头。当然啦，如果你觉得里面自带的劝学锁屏攻击力不够强，还可以自定义设置。第二个是这个多度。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这样，但是我一个人待着的时候就完全自律不了一点，反而如果跟朋友一起学的时候，就会不由自主的演起来，就算装也要装得很努力，才不会觉得自己很丢人。在这个过程中还真的就学进去了。这个多度 APP 就很适合我这种学习表演型人格，你可以在上面跟朋友们一起定各种各样的目标和计划，大家一起来打卡。如果你没完成的话，朋友还能在里面拍一拍监督你，大大提高了你这个 flag 不倒的概率。如果说前2个 APP 是限制你摸鱼的话，最后一个就是帮你更多的利用零碎时间去多摄取一些知识，也是我使用频率比较高的一个 app， 叫小宇宙。相信大家很多人都已经听说过，都在用了。这是一款听播客的 app， 我经常会在洗衣服啊、做家务啊、拆快递啊这些手上在忙但是脑子闲着的碎片时间里面去听。小宇宙里面的内容挺全的，而且几乎全都是免费的，没事听听真的能学到很多知识。那么既然讲到这里了，我也给大家推荐几个我经常听的播客。首先就是钱静老师的会客厅。钱静老师是北师大的教授，他的节目每一期会邀请青年同学一起来聊一聊生活中的困扰和问题，比如说有大学规划呀、就业焦虑呀、职场人际关系处理呀，这些非常现实的问题，经常听的我感觉非常有共鸣。而且钱静老师的解答也都很有水平，他会像一个知心大姐姐一样去倾听、去理解、去回答，非常推荐大家感到焦虑或者困惑的时候去听一下。然后就是生动早咖啡啦，我会把它当做早间新闻来听，每天就10几分钟，但是汇集了各种各样的商业科技动态，是我用来打破信息茧房的重要渠道。他们每周5还会安排有咖啡豆环节，咖啡豆就是每次深度剖析一个听友提出的问题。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就包括之前他们聊过的为什么丝芙兰一直在亏损，为什么在整个化妆品行业不景气的情况下毛戈平还在逆流而上，种种这样很有意思的现象。听听早咖啡分析问题的视角，真的能感觉到学到挺多东西的。最后就是纵横四海，这个是一个讲书的博客。之前有很多宝宝让我推荐书单，但是真的很惭愧。上大学之后，我已经很久没有完整读过一本书了。但是呢，我会以听播客的方式去快速的，甚至快餐式的去摄取一些书中的知识。纵横四海，它就是每一期会讲一整本书，并且结合作者自己的人生经历和想法。一期很长，要3、4个小时。但是如果你认真听完，真的会感觉很有收获。之前纵横四海讲从零开始的女性主义这本书那一期，我印象就特别深刻。这个播客就非常推荐给没时间读整本书的同学们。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喽，希望大家多多自律，多多读书。